大家晚安吼，大家好。我是用我的一番心情吼，先甲大家表示感谢吼，特别是咱全体台湾人权协会。本来我是无迄个勇气来接受这个提名，来接受这个奖啊。但是后来我甲会长沟通吼，就是讲。公道名是我个人诶，公道名是足侪，咱诶大哥大姐啊，咱真侪基层诶民众参加，啊我拢无啥物物件会当甲回馈，啊所以我感觉今日我愿意个人来同意讲话来接受即个提南洋纪念奖。会当予黄道明这大哥大姐六冬来吼，安尼伫大日头啊、寒天南雨中间吼，至少会当得到一点仔安慰啦吼，得到一点仔安慰。所以这是我同意来接受这个奖上阶段的考虑啦吼。啊，要感谢足济啦。不但来感谢这公道明的大哥大姐哈，其实我算伫公道明内底，应该是那照今年三月进，我是算少年的啊，啊那三月以后，即马我就算啦，好诶，啊，今年三月一个少年的来参加，啊这个不但是得来啦哈，阮的大哥大姐，啊嘛要感谢。咱真侪离美国的乡亲，包括我乡亲在场，真侪咱洛杉矶，啊，啊为，因为一定该是袂，啊，就讲咱全美的，咱的台湾乡亲啊，长期对公道明过，伫今年三月进前，真侪人还无注意着公道明的时阵啊，就愿意，伫公道明安尼，轻轻甜甜。有些我到度过迄个时间的时阵，来捐款来赞助吼，啊，所以支持到今日囡仔吼，啊嘛应该爱甲大家表示感谢吼，啊，即内底帮忙的人真多啦，啊，我简单有几个爱提起的，就讲拿就我个人来讲，就是林三田教授，即个苏明和医生。林德区教授，啊，这个基督教教会即卖的总干事，啊，林洪忠牧师，林洪忠牧师，吼，啊，因带我去这个啊认识耶稣，诶，这个爱甲非暴力的抗争，啊，这个啊，一个是真相啦，哈，啊，一个就是。这个Edfire 这个牧师啊，啊当然嘛是讲着感谢嘛，爱感谢阮摊酒啦哈，啊甲阮两个组仔，因拢无，我嘛歹势讲因拢足够咧搞一钱，因拢袂甲念嘛啊，啊但是着想至少伊无完全反对啦哈，啊互我会当有一个空间啊，伫纯的支持之下会当。加谈啊！啊，当然，真侪社员嘛是讲啊，虽然无咧直接，但是加减吼啊，会帮忙，才有就是咱这个台湾二十一世纪吼，诶，这个李会长啊，来伫遮啊，所以感谢我相信啊，长期以来就是讲咱洛杉矶啊，吼。啊 ，Houston， 啊，甲这个西雅图，啊，这几个都市啊，特别支持介济啦吼，所以伫只甲大家表示感谢吼，感谢感谢。啊，所以感谢讲到遮啦吼，啊，迄内底较详细内容，这个手册内底有，啊，较麻烦大家看一下吼。啊，因为今仔日咱电台吼，就利用这个机会。来甲大家分享一下，啊，同埋我
前心理上嘛，说我有准备，因为还袂算去进前吼。我其实知影，肯定该赢啦。但是我无想着讲会赢遐尼济啦吼。啊，我相信赢安尼应该大家袂嫌啦吼，应该是那准备同在都赢较济嘛，对吧？啊。啊，我今日个即个题目吼，即个你可能先讲吧，即个你可能看无，哎。我要讲的吼，就是按台独的立场啦。我相信今日个来听我演讲，应该是拢独派啦，啊，应该无迄个独派啦，啊。啊，所以就讲吼，咱按台独运动的角度来看，来看一定会选举啊，吼。啊，大家爱分得清楚，台独的路线是民进党的路线，虽然咱这个民进党意识的主任委员伫遮吼。但是这嘛是淡薄有差别啦，啊有差别。啊，所以等下我讲的，讲2016年，咱应该安怎处理台湾的选举哈？啊，这思考上的无相同，啊，思考上的无相同哦。啊，大家来思考啦，哈、啊，大家来思考。首先哦，我甲大家报告一个这选举啊，这敢若有较字吼，通无甲无啥个对焦啦哈。啊县市长的部分吼，我着毋免特别讲啦吼。县市长就是民进党着13席啦吼。啊，选举进前吼，选举进前，我的策略啦吼，我的策略就是讲吼，因为咱独派吼是伫成长，啊，但是吼，咱了阁毋是多数啦，啊，所以县市长迄拢是单一名额的选举。要选县市长，甲要选全里长，拢同款歹选，啊，知影这个意思啦，吼、啊。讲伫你诶选区内底，你爱超过50%以上诶人支持，你才会当选。所以这边为着要来了解讲吼，咱独派伫台湾诶人口内底到底是偌济人，咱诶选民啊到底是偌济人，啊，所以我有特别去支组织一个叫做台湾独立。建国选举连线，啊，这是一个任务性的连线，不是正式的组织，是阶段性的运作的组织啦，哈。啊，这个组织是台湾独立建国联盟的主席，陈连添主席做召集人，啊，公道明的总召我做执行长，啊，有差不多10几个社团啦，包括台湾基督长老教会这个。教会、教社委员会，啊，啊，包括九空八台湾国，包括这个台湾国办公室，啊，包括北社、中社、南社，啊，客社，啊，加济济个社团，算讲有认同咱这个数，咱个主题有12项啦，吼，咱个主题有12项。啊，独派内底吼，搁在我认为讲会上台。定位做独派，另外一个就是一边一个连线，啊，一边一个连线，伊两个主题就是台湾中国一边一个，啊，另外一个主题就是边岸是政治迫害啦，爱重新审判，啊，啊，另外搁一个小连线叫做激进侧翼，有激进侧翼的负责人，啊，陈义新甲因个优秀的成员严伟哲。啊，伊有来演讲嘛吼，啊，所以就是讲，伊有5个人参选，啊，我甲大家报告这个啊，好，这个结果啦吼。台湾独立建国选举连线吼，阮的目标就是，因为县市议员就是啊，一个选区内底当选几下，啊，所以就讲你的得票率吼，差不多大约10%就会当选，大约啦吼。啊，因为县市长就是爱50%才会当选。啊，所以咱就大概当少的比例，咱可能伫一个选区内底，就会当当选咱的代表的啊。啊，所以这个台湾独立建国选举连线去招吼，到尾啊拢总招102个，就102个啦吼。啊，当选啊有64个啦啊，当选64个。到后只县市议员的，不管有当选的无当选的，全部加起来。拢总91,750,000票，啊，
啊，一瓶粗连线，连续的哈，八十九个，啊，当选的有68个啦，哈，啊，伊的总票数是1,146,425票，啊，基进车一样有5个连续，啊，本来伫新竹有一个当选，啊，但是因为迄个选举吼，有一个查某的参选啦，啊，迄保障名额，所以查某的迄个都退去。就讲上尾啊，这个查甫的其实是票数较悬，啊，但是因为爱保障一个查某的，所以伫这个优先的当选的条件之下，迄个人选基进车迄个人伫新竹区这个选拢无当选，啊，伊五个当中得到31,222,000票啦，吼，31,222,022票，啊。啊，全部吼，全部加起来，伊即个台湾独立建国选举连线，加一名一个连线吼，小可有小塔，两有一个可能某一个候选人有连输，一名一个连线，啊嘛有连输台湾独立建国连线，啊，即拢总有38，伊即个票数有47万，大约47万小塔啦吼，所以你若甲加起来，啊，全部拢甲加起来，啊，甲扣掉迄中国个。安尼是167,135,000票啦。咱着讲迄个大约啦，吼，大约迄个整数啦，整数吼。啊，即差不多总人口的9%啦，总人口的9%。咱个总公民数啦，咱个总公民数即摆伫台湾差不多1,800,000啦。啊，2012年有来投票，差不多1,300,000。啊，所以。咱会当看出来，就讲吼，1,160,160,000吼，大概是总公民数的9%，啊，差不多2012年投票人数的12.4%。啊，本来设计这是要创啥？其实毋是要计较讲咱当选几席啊，咱是要看讲吼，伫台湾敢去投票支持主张独立建国的，到底咱的选民到底偌济啦？啊，啥物数目是咱要？咱的期待其实是5%啦，因为将来不分区的选举，政党的选票，伊的门槛就是5%。就讲你若超过5%，你就会当你的政党的选票会当分不分区的立委啦，吼。啊，所以就是讲看起来，咱伫台湾的人口内底、公民内底吼，敢去主张台湾独立建国的，大概应该是无问题啦，吼，无问题来。啊，即任务型的诶编组啦吼，啊选后了着解散吼，啊所以着是讲即作业吼，着是先去招看啥物人，袂法去遮先转看咧，吼啊招一人着是五会的一个担任兼主席，啊即边着是我，吼啊因为着是讲有呾诚可，就是讲诚无拄好咧，即选举的中间吼。啊，陈主席煞身体嘛无好，今日去敢足侪身体无好的消息啦，吼、啊。伊迄个时阵嘛已经顺，啊，所以咧走咧组选的时，大概就是我一个人咧大部分啦，吼。啊，即、這个王献杰啦，吼，啊，甲铁社社长啊，加减斗走啦，所以就是讲先发起社团，好不？甲大家报告过，啊，大概社团差不多10几个吼，啊，然后去找遮县市议员。民进党提名的，台联党提名的，无党诶，啊，拢会当，拢欢迎来参加。啊，即有小可有一寡即个规则啦，吼、啊。比如讲，若新诶，新要参选诶，咱着一个选区莫超过一个啦。因为你若新诶，本来着较无基础，啊，你若超过一个，票分入了，大家拢袂当选啦。啊，若是现任诶，着无限制啦，吼。啊，所以着讲有一寡，阮有设定一寡。啊，规则啦吼，啊，所以若是讲未来啦吼，但未来若是讲这规则拢会当取消，其实得票率应该是比这搁较悬啦。这是因为咱有设定讲，无爱收济人伫一个选区内底来参选，吼、啊。啊，第三个就是第三阶段，就是开始咧竞选的时，就是去组选，吼、啊。啊，鼓吹咱的选民吼，投予恁连线的候选人啦。啊，当然即马有三个独派吼。啊啊，所以有时啊嘛是会相拍片啊，啊，诚侪人会问讲哦，啊，恁三个拢独派，啊是要投啥？啊，未选区着无半个人通投，因为毋是逐个选区拢有即三个连线的候选人啦。
啊，未选举就是三个连线拢有啊。啊，所以那即款我的立场啦吼，就是讲第一当然是投我这个连线，啊，第二就投一边一个连线，啊，第三投哦啊激进策略啊。啊，那激进策略的立场当然就是第一就是投激进策略啊，啊，第二就看伊要加伊对一个吼，啊，这就是加减无奈会小拍拼啦吼。啊，本来我的目标是要努力讲哦，这个连线斗一个就好啊。啊，这个连线有一个我设定的一个大一个讲无欠费的目标吼，其实就是要救命啊。因为大家拢了解咱独派要对救命啊，加减拢还阁有人意见啊。我唔知咱在场有人退出，是不是拢同款的意见？因为独派我去做讲哦，啊嘛要拄着咱独派先进啦，拢甲我讲哦，伊我做啥物代志，伊拢甲我支持啦。但系我要救命啊，伊袂使甲我支持。啊，我就讲，安是安怎袂当支持？你敢无了解啊？病啊是受着政治迫害啊！啊，伊讲伊嘛知啦，但是伊着作气啊病啊吼，做配当无法度宣布台湾独立建国啊！我讲你嘛较差不多咧，对不对啊？我是安尼甲问过邓伊啦，啊，当然伊邓伊是毋是会反省？调整我是毋知，我是甲讲哦，台湾要独立建国哦，毋是做总统的人会当随便宣布的啦，对不对啊？但我甲讲哦，我讲你也是认为阿扁啊做总统就会当宣布台湾独立建国，啊伊无甲你做，你足无欢喜，哦，啊即马就无宣布啊，就无人。啊你啊即个你讲的即个假设是成立的，啊即马马英九做总统。伊无会当宣布要甲中国统一，安尼大家听无啊？对不对？拼若会当宣布，啊，爸也会当宣布，啊，咱敢要接受妈的宣布台湾伊用中国借去，是毋是安尼？啊，所以用这个理由来讲，伊对咱阿扁总统做了无够啊，创啥？我感觉是勉强。当然，阿扁的总统嘛毋是神啊，啊，有一寡代志咱加减拢会无欢喜。但是伊政治迫害，咱的十二项主张内底，第一项就是台湾民族独立，第二项就是自民主权建国，第三项就是拍破所有独裁。拍破所有独裁，阮的吃较大的原因就是讲哦，其实司法迫害嘛，毋是阿扁啊总统一个人尔。郭瑶琪部长，我感觉嘛是司法迫害啊，对不对啊？张灿凤，咱的前主席嘛是司法迫害啊，对不对啊？啊，大家拢。但踮踮遮看咱个人体用看，啊，安尼嘛毋是办法。啊，所以就是讲哦，应该即个咱个宽度爱抓较宽，毋通去计较细项，啊。啊，所以就是讲，即边选举后我出嚟吼，我嘛毋是介敖讲话啦，吼。啊，但是我出嚟就是讲安尼讲，选举是一个上好个微博个抗争啦，因为你会使避免投票，啊，投票吼。以前的咱的人拢真奇怪啦，对咱的，因为一个观念就是讲哦，选举就是要选贤人啊，啊，常常对咱的家己的候选人，就惊东惊西啦，即个袂，即个讲话无好啦，即个讲话无好，啊，比方柯文哲要选市长，啊，伊就一半边啊，就讲话，就讲哦，啊，蒋经国嘛袂歹啊，啊，啊，大家就起背面啊，哈，讲即个代表独派啦，你讲斗下落。啊！我是甲会，啊，会人拢会甲骂，会讲啊，你代国派的代表啊，啊，你煞无去甲谴责一下。我讲柯文哲前一前到今也毋捌甲我讲伊要代表国派啊，对不对啊？人伊也无讲伊代表国派，伊是讲伊要选市长尔，对不对啦？伊敢毋敢讲伊是国派的头人？无啊！啊是安那，甲伊选市长啊，讲伊。小可讲着对方袂歹，啊，咱就讲伊无好，对不对？啊，讲伊的底线就是中华民国，啊，讲安尼，咱就规日莫闹伊啊。啊，咱今仔日大家拢无闹伊吼，今仔我看到大家比较好啊，是不是安尼？啊，所以就讲有些咱的反应吼，有迄个理想的部分呐，啊，嘛有现实的部分，啊，咱就爱学较巧的，吼。啊，所以这边我出去演讲哦，伫2014年，按差不多去年的年底到今啦，应该是讲
即摆嘛还袂过年啊，就是按学业了，我开始结束了，我开始去校演讲啊。我拢甲囡仔讲吼，恁就是爱等去投票，恁就是不管路偌远，恁就是爱等去投票。啊，投票了袂使阁随意约会，啊，要约会就是去开票所遐约会啦，啊，啊要去约会就带手机啊去，啊，因为即摆手机啊真好用诶，手机啊搁有迄个手电筒，啊，唔拄好呐断电吼，就马上袂当。咱手电筒开一个，对不对啊？啊，伊若做片，伊即摆规定讲吼，袂使翕相，袂使摄影，啊，伊就惊讲，伊就是限制咱的权利，就对啦。投票是秘密投票，但是开票应该是公开投票，对哇？啊，伊中选会讲袂使摄影，啊，我甲讲吼，咱就是爱公民不服从，对不对？伊讲袂使，咱就偏偏要甲做，是毋是安尼？啊，所以。不是讲起来，也无太复杂啦，吼、哦。啊，所以我甲讲哦，咱选举的观念，毋是要选选人啊，因为你经来经去后，到尾拢经一个上摆去做市长啊。因为咱的人拢嫌东嫌西啊，啊，以前拢会含泪投票啊，含血投票啊，含恨投票啊，吼、哦，啊，拢做不出来啦，拢不得去投票，啊，做一人其实拢无去投票。我这以前捌讲过啊，吼。2000年，咱的投票率吼是82%了，总统啦。2004年是80%，2008年是76%，2012年是72%啦。这边呢，县市长的选举是67%，所以嘛是真少人要出来投票。吼、哦，啊，所以就是讲吼，咱若要表示咱的意见吼，就是大家人拢爱去投票，大家人拢去投票。啊，当然以前吼。囡仔较少人去投票，啊，这边会赢，应该是较侪囡仔去投票，啊，较侪咱少年辈去投票啦。啊，所以就是讲，咱就爱，因为咱的投票会当让中国国民党政治的控制的权力会当减少啦。啊，这种的就是甲普通时啊，咱的控制会足轻松的嘛。啊，所以应该爱足欢喜去投票，会当让廉政落选，安尼佫无欢喜。你投票学是变哪？啊，是不是安尼？你若安尼想，应该就是欢欢喜喜来投票，啊，啊快快乐乐来投票，安尼唔才是健康的，这个公民的，一个对选举的一个正确的认识啊，哈。啊，所以就是讲哦，投票拢袂使投给中国国民党啦，但是实际上嘛无可能，人性问题在台湾是还佫摕60万票，啊。啊，杨秋生嘛，伫高雄还阁摕45万票，所以就是讲，咱嘛爱一个了解。虽然票票卖到中国国民党，这嘛是咱的理想啦。啊，你要完全拢叫咱所有的伫台湾的人拢无投中国国民党啊，伫现处时，这个时阵啊，应该是无法度完全做得到啦。啊，所以这是一个阶段性的，这大家爱先了解吼。啊，所以选举咧创啥？选举应该就是把上歹的捧过，先甲顶掉啦，吼、啊。啊，伫台湾，啥物人是上歹的捧过，应该知啦，吼、啊。这应该，我咧问囡仔，大家拢知啦，啊。我拢甲问讲，恁知无啦？大家都咧笑啦，啊，对无？啊，这边吼，伊嘛甲你见笑咧，伊个候选人拢唔敢打伊个飘头啦，啊。啊，咱只少年囡仔甲你设计吼。啊设计伊个头头，顶悬就是一个车轮啊，吼，啊下骹就是5辆车，意思就是讲吼，你这是双飘的啦，啊，外口应该是车轮，啊内底应该是5辆车，啊拢走去因个看板较大，啊，你知影意思无？拢因做足大个看板，啊拢唔敢表示讲伊是对即种个，啊恁个囡仔讲啊你唔防灾，我着替你防灾啊，吼，啊大家吼，啊有。有几个少年人嘛，做了真，就讲真体温啦。做了有哪，我看是哪淡薄仔超过啦。伊人咧，因咧都拢有公车的迄个广告嘛，吼。啊，走去公车，暗时啊走去公车的停车场，吼，去甲喷擦啦，吼。啊，到尾啊，伊把迄个警察杀掉啊，吼。啊，可能会罚款啦。啊，这罚款吼，甲大家报告一下。咱公道面因为对外有咧罚款啦，啊呐。即、这个算讲啊较久啊，吼啊，大家若观看较知影，关内公道面遮啦。啊，我拜托咱洛杉矶等于台湾的即个调酒兄吼，一个任务啦。
就是讲，若是有学生啊，迄个经济上面发展的吼，若是三更半，不管是日时还是三更半，你若知影有爱人爱保释金吼，咱公道面，你就是爱去领现金去甲报出来。安尼是毋是对大家加减有一点仔交代啦？是毋是大家当？因为咱这囡仔吼，讲来是真勇敢，伊拢讲伊。纯的家庭无一个人会赞成家己的囡仔去抗争的啦，啊，所以我是讲吼，半三更半暝啊，是讲咧保释吼，啊，佫无现金，因为你若无现金，就是爱通知，即个地检署啊，啊，就袂当转去啊。啊，你若讲为着要转去，佫敲半暝啊，佫敲电话，转去互伊的爸爸妈妈讲吼，无钱啊，爱来保释吼，我看大家一定讲念到臭头。啊，所以我是因为保释金其实是一个保证的性质啦，以后结案了，伊钱会搁还啦，啊，所以应该嘛是讲你甲保释了就拢啊无去，啊，所以但是就是讲爱有一个现金的周转，啊，这個、公道面就是来啊，算讲来再关心再囡仔，今年有在做这种的工作啦，所以应该甲恁调查下，调查下了你现场无啦。哎，啊，我这样子，啊，今年选举期间哦，佮另外一个工作就是一挂少年囡仔吼，咧办歌篮会啦，歌篮会听有啦吼，歌篮会迄个篮会本来是毛人的意思，吼，啊，但是篮会嘛，佮另外谐音的意思，大家听知听有啦吼，啊，所以本来吼嘛，感觉讲。啊，这个制度应该要成功的机会嘛，真少。但这个囡仔真巧，本来若是讲伊车站啦，伊对叫人连锁吼，足歹连锁的，啊，到尾人家真正真巧。伊就等人要来投票的时候，从外口遐讲吼，你来连锁一个较入去投票。哦，啊，所以这个蔡正元本来嘛安尼，这个安尼无啥要义啦吼，因为第一阶段就通过啊。啊，第二阶段吼，真短时间哦，到咱毋知二十天内底爱接50000几个连续的签名，伊就去伊的选区内底吼，伫人投票外口去捡签名啦。讲你来签名了，去投票。啊，所以第二阶段在这边的选区已经通过啦吼。啊，所以这个应该是完成啦吼。因为我本来嘛感觉无讲太乐观啦，啊，但是蔡正元伫台北选举了吼。连恁个人嘛都讨厌，是不是安尼？本来若照即摆制度吼，因个人拢要来投票吼，应该罢免袂成功啦。啊，我看即边就是不但咱个赞成吼，因边嘛会赞成，甲蔡正元甲罢免掉，啊，是不是安尼？因为讲失败其中个一个重要个因素就是蔡正元啦，啊，一个郭台铭啦，啊，一个是侯伯村啦，啊，一个是连战啦，啊，一个就是。连胜家己啊，是不是安尼？啊，所以蔡正元，反正吼，安尼天爷安排，这囡仔会设计，啊，所以我拢甲这囡仔讲，因为囡仔就是十月开始投票嘛，啊，二十月这实在是以前的规定啦，1947年，这个宪法伫中伫南京，啊，迄甲咱其实嘛无关的，就是67当前，因规定讲二十月开始投票，我这边。到月去苏格兰参访因的独立公道，伊是16岁当投票啦。啊，所以即摆台湾这囡仔嘛跳起来，伊嘛要要求讲吼，18岁就要爱分得当投票啦。我感觉即嘛真合理啊。啊，18岁大约就是高中毕业啊啦。啊，照讲就是算独立嘛。啊，即摆因为啊，即、這个资本的关系吼啊，利息。较普遍嘛，教育嘛较普遍，应该18岁应该有能力，伊决定讲伊教伊啥，就教伊啥，所以这嘛是未来社会运动内底一个真重要议题。啊，但是就是讲，我著甲20岁以上的就是爱投票，爱去连署，啊，然后去监票。啊，20岁以下，你著去帮忙连署，啊，然后去监票。啊，所以就是讲，真我讲的内容其实是真实际的物件啦，吼。啊，第这个选举的结果吼，当然中国共是大败啦，中国共知影什么党啦？啊，
民进党大家拢知，民进党就是民主进步党嘛，第二、第三、第五支。中国党就是中国国民党啊，第二、第三、第五支啊，对不对？啊，所以中国党大败啦。啊，民进党哦，不是大赢，民进党是得利，安尼知啦吼。其实是跳船也跳到险险险着腰啦，啊，啊，咱是摇船摇到险险去挂着啊。啊，所以即摆咱也要叫我变啊，啊，因为即摆真侪人想要叫我变啊。啊，即摆就是咱的少年朋友有些嘛会不服啦吼，就是讲咱国际人以前安尼千辛万苦要叫我变啊，才大家拢激点点。啊，即摆算计算赢，到尾来叫我变啊，就讲要来跳船啊吼。啊，我就甲讲哦，船也未落落来啦，啊，人也要来倒游，爱欢迎来倒游，啊，若落落来了，人也捡，无要紧啊，咱总是袂当甲边人捡来咱倒啊，对不对？边人这条船啊，若落来嘛是爱肯定陈志忠伊倒，对不对啊？啊，所以免计较讲船啊落落来，啥物人捡起来，到尾嘛是陈志忠爱捡转去因倒甲照顾。但是要来倒游山的是大家人，讲东讲西啦，讲要来什么抢夺光环啊，创啥啊，这个对咱没什么帮助。啊，我基本上我是赞成李秀莲副总统去绝食啦，因为这有压力啦，大家爱想一下。林益祥去绝食，林益祥其实是绝食啦，啊，但是伊无用这个期间，伊是叫做禁食。其实进食甲节食是同款的啦，就是无食饭啦，准备要甲要用性命甲伊拼就对啦。啊，啊当然到尾啊，林益祥伊伫阮个抗争，啊到尾伊同啊，感觉听讲啊社会同啊，因为迄拢到尾拢囡仔，我讲囡仔毋是真正五六岁个囡仔，就是大学生对咱来讲吼，啊伊就是感觉讲，就是要继续抗争啦，啊所以到尾就家己走去瘫痪台北市个交通啊。啊，林益祥先生是感觉讲啊，安尼可能啊，准社会乱去吼，啊，伊安尼心理上压力真大啦，所以伊到尾就决定讲安尼无伊停止啊，啊，安尼就好啊，吼，因为迄阵中国党就消化民部啊嘛吼，啊，所以安尼，啊，我是感觉讲李秀莲这边副总统这边啊，伊要用这個来增加压力吼，上好啦吼，伊既然都讲安尼啊。啊，上好若阵个人吼，着招蔡英文啊，招王金平啊，招苏贞昌啊，招郝龙斌啊，因为遮拢赞成个啊，对不对啊？遮拢赞成个，吼啊，招苏贞昌啊，着招遮赞成，要放阿扁啊，招赖清德啊，招陈菊啊，啊，因为愈有名个人去绝食，产生个压力愈大啦。因为现在个要绝食，着是讲，这是一个无合理个代志啊。啊，真有名的人愿意用伊个性命要来要求改变，表示这是真大个正当性啊，是毋是安尼？所以你若是真正伫台湾哦，伊若有即个能力去招足济啦有名的人来绝食，要叫我变啊，我是感觉会成功个。啊，但是就是讲，伊是毋是有人缘哦，会招遐济人，即我就无把握。啊，即当然，即大家人爱家己反省讲。做人啊，做啦无人缘，要招人来绝食嘛，足困难的。啊，啊，即摆就有几项啦吼。十二月初十要救变啊，就是李副总统要招只县市长、县市议员去看变啊，以后伊就排队啦。啊，到平安夜，那即阵阁无放，伊就要开始绝食啦吼。啊，所以就是十二月初十有一个机会，因为即摆是要呼吁啦吼，呼吁马上就十二月七十过去，就天主后要拜三，会当把囝放出来啊。啊，当然这上好啦，上好就是后要拜三随放，符合国际人权的这个精神嘛吼。但是这种的期待有些是有较悬啦啊，因为马上就上爱做的代志，就是讲人民的期待，伊上无爱，拢逆反其道而行啦吼，马上就。啊，会当把中国国民党武家呢，就是讲话人民愈爱啥，啊，伊就调工，互伊调工无爱创啥，吼、哦，这是马英九当来伊个行为模式就是安尼。啊，即摆过着二四，二四也无放，即摆有一挂少年囡仔讲哦，二四
但准无放哦，因三十二月三十日要去台中干么客，要陪阿扁啊总统守夜啦，啊，啊，过过就是咱的二九妹，啊，那就是希望阿扁总统会当放出来甲伊的一个人，会当团聚嘛，啊，啊，过过就是二月二八，这个台湾民族被屠杀的历史日纪念日啦，啊。啊，所以阮的咱公投五这边，甲遮一寡国牌少年朋友的社团啊，咱准备的是上尾啊，这个啦。所以十二月初十，李秀莲副总统是要带人去台中见你。啊，遮少年朋友，我出来以前是甲我讲，因要伫台北暗时啊要办一个作品音乐会啦。啊，遮少年朋友招的就是少年的，伊遮少年的朋友一个心情啦。因就是感觉讲过去吼，因为拢看媒体啦，啊，比如总统的执政的末期，其实因嘛拢感觉真后悔啦。讲迄阵咱嘛无去想这个代志，啊，媒体咧骂阿扁，因嘛拢，因其实因拢感觉讲，因迄阵嘛咧骂阿扁啊，啊，就是讲因为媒体甲因误导，啊，因即马开始感觉讲啊，迄阵安尼实在是唔对，啊，啊，即马较清楚了解。阿扁的这案真正是政治题材了，啊，所以即马感觉讲吼，因为因家己有一种，敢若伫迄个时，伫迄个时阵啊，敢若嘛有一点仔是共犯安尼啦吼，啊，所以想要去改变这个代志，啊，所以即马就是开始十二月初十开始有这个音乐救扁音乐会，主要是要搁招较侪少年朋友出来救扁啊，啊，因了会去各县市会去演讲，对少年朋友演讲啊。啊、哦！啊，希望十这明年的二月二八，若讲头前这时间点，马英九拢无要放阿扁啊，因有可能就是会像学英安尼吼，唔知要针对我是唔知啦吼，也袂甲我讲，因为拢若要针对是拢无爱甲我讲啦，拢到时会叫我去针，啊，我就是照因的指挥吼，啊去执行啊，啊这边就叫我去针立法院啊。啊，占占的，就讲你要占行政院，就要派我去占行政院，啊，我就甲执行，啊，啊，所以应该就是讲软的，若准无法度完成，就是要用硬啦，啊，硬当然不是硬刀硬枪啦，就是用咱的身躯去甲瘫痪政府的运作啦，啊，所以就讲这边应该希望啊，马英九会当在，我安尼公开讲，基本上嘛是要让马英九一边知影，就是讲你若软的。啊、哦，这个叫做啥？叫做你那围攻啊，就是那敬酒不吃，啊，就是吃罚酒了哈、哦。到时候大家看哈、哦，啊，当然咱这边就爱家己有准备，看咱家己有勇气无啦，到尾啊要吃命的事，看咱家己有勇气无啦，啊、哦。啊，所以吼、哦，今内底有几个重点啦哈、哦，当然结果是中国党大败嘛哈、哦，啊，民进党得到真大诶好处啦哈、哦，啊，但是伫我咧看哈。哦应该是这公民力量哦，扶头起来，啊，因就是痛恨这个权贵世袭啦。权贵世袭知影啦吼，拢像连胜文这种的，因实在是看袂落啦。啊，人很简单嘞，拢对台湾若要创啥，啊，看要做市长就要做市长，啊，所以因这伫网络吼，嘛真够较酸啦，真够酸，啊，就较酸讲哦。爸爸，我要当市长啊！看老爸可以带伊去中国甲习近平见面啊，类似这种的啦。啊，所以这些朋友吼，即摆用网络在宣传啊，啊，是那个效果宣传性实在是真高啦吼。啊，所以我中头有碰到咱一挂咱的先辈伫遮吼，那阵你不要用脸书的吼，那台湾即摆是脸书较流行啦，啊，你也会知台湾的代志。你若袂晓用迄个 Facebook， 爱学一个，迄真简单啦，啊，真简单，学一下，啊，你着随时知影台湾发生啥物代志，啊，但是要同你变公民，讲可能着脸书通知，啊，啊，你若对无着时代，你搁坐飞机着袂啥好个，啊，所以这个脸书吼，真正实在是一个真好个武器啦，真好个武器，啊，脸书真简单，吼，着咱个手机啊，顶款着拢有啊。啊，所以将来咱就从靠手机啊独立建国啊，哈，啊会当防止作票啊，啊会当抗争，拢嘛靠脸书啊，哈、啊。
所以真正真好用啦吼。啊，这个新世代小台独啊，这个国家认同的强化啊，我讲这吼是两方面啦。过去咱立行的家庭吼，要叫囡仔去投票吼，囡仔拢袂去投票，伊感觉政治甲伊无关系啊。啊，所以咱家长是立的，啊，囡仔都变作无识的啦。伊就感觉讲话，恁咧拢啊，什么两米二度啦，啊，伊就感觉讲伊较无爱这种，啊，所以基本上咱家的囡仔嘛，无一定去投票。啊，这另外一个吼，就是哪一边的囡仔学分了吼，所以其实这大家爱稍微一个了解。像我最近吼，像咱台湾在讲这個、台湾独立变作流行吼，这個、台湾独立流行不是咱台湾家庭尔的。连迄个哪个家庭嘛，拢在用电脑。啊，所以伊下困的时，我拢伫遐办迄个暗时啊，就拢因为时间足长的嘛。啊，暗时拢伫遐办迄个讲座啦。啊，嘛有迄个所谓的哪个家庭的囡仔来。我讲囡仔有时啊，恁唔通误会，讲你真细汉嘞。就有一个就是呆呆电机的博士班的学生啊，伊就甲我问讲哦，老师，我足 confused 的，讲我到底是台湾人还是中国人？我讲你就是台湾人，你头可能中国人啊。啊，伊就是讲，因为伫咱个社会内底，长期个学校个教育、甲家庭教育，真侪即个囡仔伊对国家个认同哦，是无啥了解啦。啊，所以经过学分二三十天哦，变作是一个真好个社会教育个时间啦。啊，我若讲你本来就是台湾人，你出世就伫台湾，你敢有可能是中国人？啊！啊，到尾伊就感觉讲，哎，阮老爸，啊是伊阿公、阿嬷是按中国来，啊，所以到尾就做一个决定啊，投票差不多用这个模式啦。伊拢等于甲因老爸、老母讲啊，讲你要做中国人，要支持恁政府，恁是恁的自由权。啊，我是台湾人，啊，我要给台湾较好，当然我得投柯文哲啊。啊，当然老爸、老母当然袂啥同意啦。啊，啊为着冤家啊，啊，但是咱的囡仔伊。嘛真巧啊！伊就感觉讲哦，阮老爸若去，老母若去投连胜文啊，我一票就等于白投的，对不对哈？啊，所以伊就甲讲哦，若准已经在上班呢，伊就甲拆两张高铁的车票，讲啊，迄一天高雄有啥物活动袂歹啦，啊，你著坐，你著去高铁，坐高铁啊，票都甲你买好啊，你无去就了呀嘞吼！啊，所以去高雄佚佗一下吼，啊，要倒来是著开票开了啊。若是较无上班呢，就是想空哦，就是老爸老母无伫个阵哦，甲心情提畅起，啊，即嘛，即拢伫连书顶面拢有啦，啊，就讲变啊，互咱台湾一定会赢，哦，嘛真侪招数的吼，啊，就家己去发展吼，啊，所以讲起来嘛，即国家认同哦，啊，甲南洋的家庭革命，即嘛是一个真大个。就是一来一去吼，安尼看差偌济。姚立明嘛算啊，姚立明就是讲吼，转台湾吼，转台湾，所以即摆就是讲吼，2016年，咱本土派啊，当然应该是民进党的候选人啦。16年总统赢的机会真悬啊，安怎讲呢？因为一当吼，这姚立明算，伊我会记即是讲老的迄边吼。一当会死30万人啊！啊，少年的手头族吼，一当会富30万人、40万人、30对40万，啊，四当就是120万无去，啊，这边加106万出来，啊，你看差偌济？啊，你知影啦吼？啊，所以讲哦，咱若无去用歹救飞机吼，应该时间对咱较有利啊。但是就是讲，咱嘛唔知马英九当时要出手，啊，马英九当时会出手呢？我看是16年大选因阿输，啊，到交接的520啊，因为交接是520啊，一段时间的空档，有可能伊会后边出手啦，就是过急跳墙，因为伊若交接了，大概因会愈来愈边缘化，愈来愈没落啦，啊，啊，这现在的话都是。都大家讲者吼，啊，所以这边吼，连胜文上提的是讲吼，柯文哲有开足侪钱组织黄军啦，黄军跳啦吼，伊的意思讲吼，伫网络顶面咧
柯文哲打仗尔，是柯文哲用钱去请，其实柯文哲拢无开电钱啦，应该开电钱做伊还的，可能是少数几个人啊。网络顶管拢是人民义勇军呐、啊，啊，就是讲主办的，啊，啊，着看咧看中国国民党的这种做法啦，足看足袂过啦，啊，伊着自动，反正就是连政府讲啥，啊，伊着用一个理由甲压倒转，啊，啊嘛真趣味呢，啊，所以到尾啊，当然连政府在讲哦，柯文哲拢开足侪钱去请只网军，啊，其实柯文哲实在是八千万尔，啊。你还算连政府的广告费，你甲看看看伊头要开偌济，所以伊才会敢公布，当然伊唔敢公布啦。啊，所以这个这边吼，这个拿赢的这边的家庭吼，大概过去因为眷村的设计一种的隔离政策吼，经过这边的选举，遐眷村的家庭的囡仔，应该是拢去做台独的。啊，照我看啦，所以台独不是咱啊咱尔。以前咱拢是一小撮嘛，哈！伫我来美国留学的时候，咱拢一小撮啊，拢看伫便所内底咧看迄个《中央日报》、《航空版》啊，啊，还拢跟美国咱一小撮，即马不止一小撮啦，即马遍地都是啦。即马囡仔吼，若袂晓讲我主张台湾独立的吼，大概就是拢落网的啊。即个变作一个流行啊，啊，流行啊，所以即马就是啊，就是我讲的。这个战略吼，基本上拢会当接受啦，因为伊感觉讲这个代志愈拖吼，对伊来讲是愈不利。啊，我的战略就是2020年完成 Free Taiwan 啊 ，Free Taiwan 就是台湾啊，成做一个真正主权独立的民主国家。啊，我即马拄着的困难就是讲吼，咱的政治领袖啦吼，话拢捌做过总统啊，我讲啊，你嘛听有啦啊，拢会甲咱的民众讲。啊，讲台湾已经独立啊，台湾已经是一个主权独立的民主国家。啊，我的看法就是讲哦，台湾的主权是咱的，但是台湾无独立啦。台湾用管哪有独立，对不对啊？对不对啦？对。但是恁哦，有些恁这种无坚定的信仰啊，因为哦，我讲安尼，你就无啥敢答啊咧。诶，你选总统啦，你拢甲拍好啦，对不对啊？你家己是爱分，咱家己爱分性质。啊，比如讲哦，有选举，咁就代表台湾是一个民主国家，无啦。啊，但是咱的政治人物，逐日都讲哦，台湾已经是一个民主国家，啊，所以袂使去抗争啦。民主国家甲抗争有啥关系？民主国家做了唔对嘛，先抗争啊，对不对啊？纽约诶，警察甲阮追死啊！你嘛是爱抗争啊，无你是要追死啊？敢是安尼？啊，所以就说讲，咱诶政治人物有时啊，咧讲话时啊，拢无去想迄逻辑啦，对无？你若是讲台湾是一个民主国家，司法会使安尼弄嘛？啊，变作拢会使安尼管嘛？啊，你法院会使家己通过一个法公投，啥物会使投，啥物袂使投，啊，着爱安怎才会使投？对不对？敢袂使呢？所以司法、立法、行政，这当然拢不是民主嘛，是等下会当投票，比香港较好尔啦。香港少就袂当投票，还佫伫遐控制。啊，咱是比有好一寡啦。啊，咱若讲有这个空间，还佫袂当将啊利用选举，啊，袂人呾挑战讲，啊，你若要甲推翻，啊，要投票，啊，你嘛怪怪。我要甲大家讲，就是讲哦，投票是咱的权利。我拢改两倒转去啦，就是讲台湾人若会当卖做兵。啊，莫交税，啊，阮台湾人拢莫投票，安尼会使无？对不对啊？啊，后尾叫阮去做兵，啊，后尾叫阮交税，啊，然后讲你袂使投票，啊，搞迄个道理，对不对？啊，你参加选举嘛，无一定爱承认这个体制啊。民进党就犯这个错误，伊讲啊，咱的人拢做过人的总统啊，啊，才会使讲无甲承认做总统是咱人民支持的啊。对不对？咱选总统就是要打破这个体制啊，对不对啊？所以2000年犯的错误，2016年啊，搁当选，就袂使搁讲要拥护中华民国啦，对不对啊？对。是啊。这个是吼，但是咱乡亲哦，真正爱大家爱较坚定的啦，唔通候选人来，恁拢打破啊，
啊，中华民国政治是台湾，台湾是中华民国，啊，你嘛拍无我拍甲，因为拢想要赢。你啊，你那以后个人讲这种念念，但是平凡的投互伊啦，啊，拢听，啊，你听有无啦？啊，你人遮啊，甲拍无，遐甲拍无，你嘛搞不清楚。对一个是赞成，对一个赞成。你啊，伊安尼讲着中华民国是台湾拢念念，啊，免甲吐啦，因为袂使有中国国民党个人当选。啊，嘛免伫即个时间哦，先过在意讲啥物人个代表来提出来竞选总统。不管啥物人出来选，绝对比伊迄边个人加足好个啦，对不对啊？对。咱家一个柯文哲偌好，柯文哲还袂错，但是柯文哲第一个任务就是爱甲林郑文甲干掉，对不对？对。啊，这逻辑足简单个啊，是不是安尼？啊，但是伊要选的时嘛，足济人，我着甲骂啊。后要爱做，啊袂做个，你袂甲骂，袂袂啥意思啊？啊，即嘛会使啊，即嘛赢就会使甲修理啊。伊若佫有白讲，会使甲修理啊。因为柯文哲若是照政治思想来讲哦，嘛毋是发展完全成熟的公民啊。啊，因为他的历史常识啊、政治常识其实都还不够啦。啊，即咱足在座应该足济人拢比他。较优秀，但是伊是一个足聪明的人，一个足认真的人，啊，伊的学习能力嘛正紧，啊，所以你若伊唔对，你咱若即个当选了，阁无甲讲，伊就乌白做啊，伊就阁继续，你啊遵从蒋经国，你就害啊，对不对？啊，你蒋经国是咧讲到歹听咧讲爽的啊，对不对？讲真正咧蒋经国偌好，甲咱的人掠去抬，掠去关，哎，对无？啊，所以就讲咱爱嘛是爱。爱学会晓聪明啦，所以有智慧的选举战略规划啊，啊像台北市我拢甲伊讲，考批都看起来势袂歹，啊你伊话人就讲哦，伊黄光远代表我们独派的价值啊，我讲你得选票选落考批啦，啊钞票投给黄光远，对不对啊？你若要选市，另外交200万，我是毋知影黄光远迄200万。到有人会批出，我相信嘛是有真侪是你家己出啦。啊，你若讲钱拢无在管哦，伊单单算这个市级，伊就爱开200万。啊，你都要支持黄光远，甲支持啊，钱爱给伊啊，大家拢支持，大家真侪人讲支持啊，啊钱拢袂出一啦。啊，要支持钱就给伊，啊选票投哦，迄个。会甲林胜文拍败迄个，对不对啊？人科比就讲伊8000万就有够啊，人伊嘛真老实啊，8000万投伊，我伊钱就无爱啊。啊，加遐就是投伊黄光远，对不对？伊就讲有讲着咱独派价值啦，是毋是安尼？啊，这个是一个真务实、真聪明的做法嘛，是毋是安尼？啊，你嘛咱独派其实有另外有一个咱的好朋友叫做朋友，佫想袂起来，一个啥物？陈清楷，不是，无啦，陈清楷不算啦。迄个，我是咧讲台北市长的选举啦，有一个代教授，陈永昌啦，陈永昌嘛，唔知安怎才会想讲要选市长。啊，我讲啊，你是有几票？啊，我甲讲你是有几票？啊，伊到尾啊，摕到票数甲我估计差不多啦。我讲哦，你应该是会超过2000票。啊，伊就甲我讲哦，一定会比。也平阳科技啦，吼，啊，就是即摆，就是你百万无去啊，我讲啊，你这话是真嗨啊！咱的社会，咱的独派运动啊，的社团，拢欠钱啊！你200万不来花，你搞中山会，你就是实在是，真无彩啊！来，咱来看吼，即摆要讲的就是讲吼，咱台独的地名到底安怎？咱第一个认识就是讲，咱是台独的敌人，民进党是咱的朋友啦。民进党你袂使甲算作台独的敌人，安尼听无？我唔知你大家有同意无？有啦。就是袂使甲民进党算台独的敌人。所以比较讲吼，这边选举了，民进党的党中央隔天就是派迄个伊的秘书长叫做吴钊燮。来支持，讲迄个咱听袂落的话嘛，对不对啊？确实真正听袂落啊，但是就讲咱即马较巧啊，至少我较巧，我就袂讲咩，我就跟你甲写讲吼，
他讲这个话，我们不要苛责啊，因为他也许有不得已的苦衷啊。我们独派要走独派的路，你知道我的意思啊？就是说伊袂当讲的，还是伊讲的无下咱听，这话就是咱来讲。这边的选举就是台湾社会拒绝联家，还是中国党，还是咩？因想要轻重，要甲中国的势力抓起来，台湾的误解啦，安尼大家同意无？同意，对不对啊？啊，伊变就是安尼啦。咱全世界所有的外国的媒体嘛，拢做这个结论。是那民进党家己一个人走去 DC， 讲这个甲人讲的拢无相像的话，啊，你袂晓想讲，这应该是有啥物原因啦？我袂瘾好呆啦，有走势嘛是。朴素呢，是不是安尼？我嘛应该是真优秀的人啊！啊，再来去讲这個，啊，搁民进党第二党的代志，这应该是我咱表面上看袂到。啊，伊袂讲的，咱就家己来讲。啊，所以就讲吼，我在讲这個，就是说民进党讲的话，咱听袂下，因为你袂民进党，咱听袂下，咱家己来讲。这就是先咱叫做独派来行家己的路的重点啦，哈。啊，我所以就是讲吼，伊只囡仔即马就是无咧管党啊，咱只少年辈伊只无咧管党，伊感觉讲吼，中国党绝对伊袂同意，啊，所以中国党未来要无伊机会足悬，时间的问题，照头过迄个速度安尼个算吼，应该十六年上济到二十，两千二十年，差不多中国党应该是会变作边缘化啦，咱只我来看啦，哈，啊。两千十，即摆来讲两千十六年啦吼。即摆民进党因为要选赢总统嘛，咱嘛希望伊赢。但是民进党为着要选赢总统，伊绝对袂讲台独个，伊甲科比共款，了解啦吼。伊绝对袂讲台独。啊，即袂讲台独啥物讲？啊，我的主张啦吼，我的主张就是，伫台湾即摆政治光谱顶管，咱需要一个小台独党。你知影意思无？这小独台独党来免紧张啦，我会去想办法去甲促成，但是我应该袂去选啦。大家拢有些拢会惊讲我要去选，因为吼，我是较爱做迄个无人要爱做个啦，比如低头抗争啊，即种个，无人要抗争个，我来做。啊，要选举个，足侪人想要选啦，啊，所以就是选举个优秀个人才去选。啊，我个想法就是讲吼，两千十六年。这个小台独党的目标是要创啥？这个小台独党就是要争取这个不分区的立法委员的政党票啊，就是讲侯友宜拢投民进党，啊，政党票拢投咱这个小台独党啊，啊，这小台独党有几个可能的方式啊？第一个上介好的，我认为啦啊，上介好的就是。今日唔知有咱台联党有这边来，台联党的代表伫遮嘛，今日唔知有台联无啦，有无？好啦，杨秋花进来，我袂甲你拍啦。我要甲你，再甲你拜托，爱甲咱吴坤辉主席欢迎。我是希望，照目前的政治生态啦，照我的判断啦，应该是台联党爱修正伊的路线，来站在最左边啦。啊，来主张台湾独立建国，啊，你着较袂甲民进党相提啦，了解无？啊，因为伊是伊的主张着是叫做中间偏左，我讲你中间着互民进党徛，你才会徛中间，对不对啊？中间偏左的是民进党大党的位置嘛，你这个小党站在中间干什么？一定会被民进党踩死啊！啊，而且这边管议员的选举，民进党当选足济，台联党提名四十个。甲票交的，啊！伊家己解释是讲伊有成长啦，本来就是加减会成长，即、這个就迄、那个，但是是我们原选举区域个，我是认为讲吼，咱个目标啦，简单讲就是讲目标，就是予中国党个立法委员，啊，总统就是予咱这边个赢嘛哈，啊，立法委员就予中国党个协助降低啦，啊，所以区域个尽量就是予民进党当选。啊，不分区就是由台独的这个小政党来支持，啊，第一个优先选择就是台联党赢来
承接这个捡这个山啊，咱就一直甲摇摇我来捡，对不对？爱摇我来捡，咱比咱就家己爱买人啊，家己来捡，对不对啊？啊，所以买人的意思就是讲，咱就是爱较辛苦，走动无简单啊。啊，种来拢会来行来这个位置，咱就免走动，就现成的。啊，安尼就我是感觉台湾的政治的发展会较顺利。啊，但是我是较担心台联党无来，啊，台联党无来，啊，无来嘛无法度啊。因为这个小台独党，那照我的看法啊，照我的感觉，小台独党啊，组起来，到尾啊，伫台湾电影这边啊，台电影这边受害就是台联党，因为伊大个我都甲民进党竞争，啊，小一定输哦台独党，啊，所以伊就真正泡沫化。所以你若有熟悉台联党的吼，爱甲伊说服个，今日即个是伊的位置啦。啊，阮就专心来做社会运动，安尼，啊，体制内的忙的山啊，阮就来回去，安尼就是民众捡大粒的，啊，台联党捡细粒的，啊，大家拢在同捡，对不对？安尼有理无啦？啊，所以你看起来吼。看起来就是十六年总统，咱应该有行的机会啦。来照即卖的这个趋势，啊，立法委员就是吼，咱的目标就是吼，中国党变作少数党啦。啊，应该要甲消费还佫全部甲消费还佫袂遐紧啦。啊，民进党变作第一大党，啊，上好是台联党来代表这个台独党，啊，变作第二大党，啊。其他上好是愈来愈少啦，啊，当然即马像即个宋楚瑜啦，啊，人家嘛是要咧孝顺啊，啊，当然我想感觉迄应该拢时机拢过啊啦，啊，所以这是十六年，我预测的前景大概是安尼，啊，这都还要拍拼，我是感觉讲哦，要靠透过甲大家报告迄个人口变动的数字啦，应该即个有哪有点啊？自然环境的演变，自然是一定会安尼发展的。因为即马就讲，伫台湾出世的囡仔吼，都无一个是台独的啦。你不管是啥物人，囝生出来，伊就生出来，妈生出来台独，这个生出来嘛台独，就拢台独的啦。无迄个生出来讲要做伊个，伊有都无管的。啊，应该是会安尼啦。啊，所以这对咱社会还有一个基本的了解吼。啊，十八年的目标吼，即马就是十六。总统立法委员啦，啊，十八年，咱的重点，因为民进党既然这边十三席啊，后边应该若无增加，至少十三席是基本的啦。啊，剩的重点就是加县市议员的，中国党的县市议员，啊，乡镇长啊，全里长的席数，要加降低。安尼就是中央的中国党的权力，啊，加地方的权力到十八年，安尼就差不多。中国党就愈来愈小啊！啊，二十年总统人搁连任，啊，这个总统来连任，表示伊的执政袂歹，到处连任。啊，若二十年年初连任的成功，啊，甲另外搁继续变作民进党变大党，迄个第一大党啊，吼，年底就要来办一个主民主决的这个公民投票，啊，迄个主决的内容。就是要废除中华民国宪法，啊，有些咱会讲，咱的主权是要独立公投，独立公投是要去公投，讲要这个啊，这個、是要独立还是要统一啊？还是要合并？就是安尼。台湾的独立公投就是废除中华民国宪法，安尼就会使啊。中华民国宪法甲废掉，自然就制定台湾的新宪法。对不对啊？啊，自然迄个制定新宪法，无可能用中华民国的名啦。啊，当然咱讲话是会使较客气的讲，啊，若是讲迄阵大家拢同意要用中华民国，啊，就用中华民国，反正新宪法领土范围绝对不会包括大陆地区嘛，也不会包括你蒙古共和国，对不对啊？啊，所以我是感觉讲有时啊，当然政治的表达啊嘛真济，啊，当然对咱这边的人来讲，绝对袂接受中华民国这个名。对不对？这臭身体啊，啥物人要搁摕起来用？啊，要甲缩水有共款啊，要咪搁摕来食？噶毋是安尼？啊，所以就是讲哦，当然这要得到较大多数的人支持啊，
话是会使安尼讲啦，但是咱讲的是就是讲，无可能咱会一直执着的尔。啊，即位人物当然有些会讲，啊，即个哦公平去选去选择啦，啊，即当然即个原则咱是会当同意啊。OK， 啊，所以即马我是感觉讲哦，咱拄着的问题就是讲，咱唔通把所有的工作拢寄望伫民进党，因为咱过去的错误就是，啥物代志拢要叫民进党去做，啊，民进党有法度做咱独派的代志。啊，我所以我就感觉讲，咱独派爱家己行咱家己的路，啊，十六年就是一定爱准备，看是要带领党来行来来进。来提着这独派的票，啊，台联党若无来，就是爱家己去做联党。啊，所以啊，免这毋是我爱主动去创啥，就像你若无主动伫政治力量顶管，你就是无发声的管道。啊，这都有一个考虑啦，哈、啊。咱大家对民进党的候选人，拢加减有意见，有人就讲，啥物人若出来选，你就袂了的。啊，我嘛会烦恼啊，对不对？但是。上歹的经验就是讲，咱希望赢，啊，到尾也无赢。啊，若无赢，变作得第三遍，台湾排输安尼，对不对啊？啊，袂使输啦。讲，若总统不停哦，台湾排总统搁选，啊，搁选输。以前输是啥？以前输就是讲，连立法院、立法委员那个数目咱嘛输啊，因为立法委员嘛无人要替咱讲台独的声音嘛。啊，所以就是讲哦，这个少数的台独党。一定要存在，赢就会当监督民进党，啊，若输就会当伫替台独保留一个发展的空间啦。安尼知影意思无？上好是三色，两色吼，五花当然两色啦，啊，五花的力量较小。因即马伫我年内底一个上，我感觉上黑箱的啦，就是党团协商。啊，党团协商就是三个。一个党要有三个立法委员，才能组成党团。啊，党团协商就是主要有另外一个党团无签名，拢协商不成啊。啊，我是感觉讲要打破这个中华民国流亡政府殖民体制，就是有一个小党，至少三个人的党团，伊若要协商，若有危害到台湾主权地位的，我们都不签名。你知我意思无？安尼，不管是民进党，还是中国党，还是其他的政党，要甲你讨专家吼，拢专家无路啦。安尼，同在赞成无啦。啊，所以这是我的想法啦。所以，台独党、台独路线需要一个台独党，毋是为着分裂，应该是要来保障咱台湾独立建国运动的力量啦。你若无安尼，到时吼。因为这政治人物有时啊，就像我头我举例啦，像吴钊燮来 BC 讲遐话，就明明为阮台湾社会差不多所有人的看法啦，啊，伊嘛咧讲啊，啊，所以恁咱对政治人物爱保留，袂使讲哦，你拢可以，啊，伊也无爱替咱讲话，也是讲咱无佮意听的话，啊，咱就完全无法度做啥物事啊，所以就是真正爱，咱也是真。真正认真要来完成台湾独立建国，应该就是安尼啦吼。啊，网络吼，所以我最后甲大家建议啦，脸书袂晓，真正爱去学啦。啊，迄真简单，叫你囡仔甲你用用的，你就会晓啊。啊，都囡仔拢做起来，我嘛袂无百分之百，但是若拄着困难，就问囡仔，讲我这都袂晓，你甲我教一下。啊，毋通计较讲我做老爸做教的，囡仔会晓，你甲问，啊，甲老爸用一下，来，哦，啊，即马就是要叫我变啊啦，我都过讲过啊，即我就免搁再，即应该讲过啦吼，咱的迫切问题啦，啊，未来的前瞻哦，就是台湾独立建国的情势啊，我是感觉台湾独立建国啊，即马已经在流行啊，啊，所以即马免惊啦吼，即马咱啊在乡亲，大哥大姐等于台湾啊，囡仔咧我主张台湾独立无，你较大胆。我感觉咱老的拢较比少年较无胆，啊，拢起拢看囡仔呐，我台湾同学咱拢会拍好啊。但是叫你出去玩，你不一定敢玩，对不对啊？但即摆囡仔安尼留意到什么程度呢？学倒歹吼，学倒歹，因就感觉讲哦，即大家拢惊惊，啊，所以就去做一个叫做台独党泥板，
哎，我都卖后壁做有迄个一个塑胶板，啊，人顶管就写啥写台独，我是台湾人，我主张台湾独立。啊，你若好大，摕转去挂，啊，啊，希望讲哦，全台湾超多摆听讲有千外万台啊，啊，啊，若全台湾拢多摆拢挂这啊，台湾独立成功啊，对不对啊？有理无啦？啊，就讲最近阁有一个中正大学英语系查某教授。伊讲哦，伊呾讲，伊即摆拢咧做旗啊，做台湾国旗。啊，拄着伊个朋友就讲，你爱挂，你爱摕倒去存票。啊，伊本来是呾讲哦，伊无啥敢甲人要求啦。伊讲哦，要求讲，伊要原来要求就想元旦爱挂台湾旗啦。啊，十月初十爱挂台湾旗，十月十五爱挂台湾旗。我讲啊，挂起来就挂起来啊，你搁个放了要创啥，对不对啊？啊，就按挂起来，就按头到尾拢个挂。啊，厝头厝尾拢会当甲挂，窗仔门拢会当挂，对不对？那美国嘛正流行啊，真侪人咧住进是讲插美国旗，啊，若是讲咱台湾乡亲，就插一支美国旗，还佫插一支台湾旗，对不对？我就是啦。我袂去恁兜甲你找啦，我就是讲，就是讲台湾人来，看恁插台湾旗，讲来再见一面会使无？应该是袂安尼啦，但是就是讲。我看啊，真侪美国来移民嘛是像意大利的嘛是插意大利的旗啊，啊，咱应该是嘛是爱训练啊，这其实实在是咱小可会惊，啊，咱小可歹势，啊，我是感觉讲哦，要独立建国无啥通歹势啊，就是爱训练咱的胆量啦吼，啊，所以网络我即个袂去讲啊啦吼，讲网络真正是一个真重要的工具啦，啊，资讯愈流通哦，咱的力量就愈大。啊，所以即摆靠手机啊，要对中选会超级电脑，连阮台湾的中选会超级电脑讲会做票啊，啊，就甲咱电脑讲的金葡萄同款，啊，咱即摆用手机啊，啊，对付伊的超级电脑，啊，即摆囡仔吼，即公民力量吼，已经开始有信心啊啦，啊，独裁者可能就是骗嘛吼，欺骗、压迫、收买、分化，啊，分化的。这个现象哦，还佫腐烂啊，啊收买啊，即摆就说收买啊，联合中国共产党咧收买啊，啊这我看，因为这收买的利益哦，拢是少数人得到尔啊，这囡仔基本拢分袂到，所以有点拢反对啦，所以就讲啊，新世代内底应该是无啥问题啦，啊爱有方马英九哦，伫有寡抗战哦。可能会过激跳墙，因为即嘛嘛差不多咯。啊，足侪咱的乡亲拢都爱关马英九的啊，就是讲哦，啊变啊关啊变，迄间哦先甲斗起来吼，照以后拢照啊变啊关过的遐房间哦，一站甲关一遍，来看到尾伊会闪尿袂啦，啊，然后变啊拢关到困去啊，你买出来呢？你买出来款啦？我是较无爱啦。我先甲大家讲者讲哦，我的建议啊，我的思考啦。马英九若选总统输了，中国党输了，上届好的处理方式啊，就是上届好的处理方式啦，就是唔通等到移交啦，就是马上打电话叫 AIT 哈，通知美国的海军陆战队派一个啊，迄个直升机来。啊，再造，因为你若移交，就是表示这个体制还继续存在，你知影这个意思无？你若是专属啊，就是表咱台湾人要当家做主啊，但是就讲这個体制唔知要怎甲修饰，啊，就是叫美国甲马英九再造，啊，再造就是马可是再造同款，对不对啊？马英九若再造，你还未移交嘛？你若再造，你这个体制就袂忘啊。啊，你知影意思无？啊，你甲关吼，你甲关上台北，民政府嘛还够六十万人啊，六十万人来遐闹嘛是真艰苦嘞。我是甲我讲妈，叫你甲关下，要互伊食饭啊，下了米的，敢毋是啊？啊，你著甲再走，上好是再去潭江山住的马可斯人到见面，啊，伊著可能嘛有美国的 passport， 啊，安尼，咱的2020年的提早。你知影意思无？啊，就毋免公投，马上就是进入
咱台湾新国家的这个筹备状态，了解啦吼。啊，所以伫这个抗战内底吼，咱遮海外乡亲呐，较关心的，啊，做政府组织较有研究的，就是准备第二阶段。咱大家拢即摆拢关心讲，后边咱阿妈去边落去，但是大家爱支持。这个埃及吼，伊嘛有微博咧控制到，不管哪个领导啊，啊，个埃及嘛有成功啊，大家爱支持这个。不管哪个甲领导了，到尾啊，嘛是变作因的军队掌权啊。你知错？不管哪个嘛是军队来，啊，即摆嘛，即军队要掌权，啊，佮甲看讲不管哪个无做啊，啊，就表示讲伊这个局面吼。有头无尾啦，嘛无算成功啦。啊，咱就是爱准备讲，未来迄个政权的移转，不管是上好的状态是我头先讲迄个啦。第二个就是到再到五二零政权移交，但是迄个搁花到2020年，啊，用公民自决方式把伊的宪法去除。啊，当然上好是2016咱会当提早完成啊，所以就是大家爱准备组织一个新的政府，啊，有研究有能力的人就爱准备啊，啊，应该加用这个四位博士上讲的，台湾一定会独立啦，一定的啦，即个是讲时间是啥物时阵啊？啊，我的预测是2020年以前。上摆的人，照我的想法，你若有同意，大家有同意，至少2020年一定会完成啦。啊，若较顺利，大家搁较骨力的吼，2016年搁耽误两个完成的，那应该再叫完成啦。啊，啊，尾啊，讲一个啦吼，家己的台湾，家己救啦，家己的台湾，差不多看，听到咱的合唱团在咧唱故乡吼，是听到心嘛真酸。啊，咱的故乡即摆其实是有点怪，啊，咱的啊变动都也可能怪，也是来讲起来也是真心酸啦，哈、啊。有独立自主的个人，到独立自主的主权国家，嗯，啊，台湾还佫毋是一个主权独立的民主国家。蒋介石话佮讲，宪法台湾民族独立，拍倒政商勾结统治，自民主权建国啦。啊，歹的状态就是用不放弃，啊，好的。方好的发展就是逐步解放，啊，就是照算起安尼。后尾啊，去讲两个，啊，两句，就是一切感谢主，一切我做主，啊，感谢。